霹雳州行政议员兼巴硕博达马州议员吴家良近日为安顺中民华小带来好消息，安顺火箭拨款21000令吉，为中民华小礼堂安装2把大型风扇，进一步提升校园设施，让学生和社区享受更舒适的活动环境。吴家良亲自到访中民华小，巡视礼堂内新装设的风扇，并进行支票移交仪式。他表示，这项拨款不仅改善了校园环境，也为华小的长期发展提供了助力，展现火箭团队对华教发展的关注与支持。在巡视礼堂后，吴家良亲身感受了大风扇带来的凉爽。他指出，这2把大型风扇的安装将显著改善礼堂的通风效果，为学生提供更舒适的环境。无论是周会还是其他校内活动，学生们都不再需要在炎热中汗流浃背。他强调，礼堂是华校的重要收入来源之一。更舒适的礼堂环境不仅能提升学生的学习与活动体验，也能吸引更多外界租借，增加学校的收入来源，为华校的可持续发展奠定坚实基础。在礼堂巡视结束后，吴家良还在董家协及校方的陪同下走访了校园的其他区域。在下课时段，他来到学生食堂，观察学生用餐情况。吴家良对学生们的活力与精神面貌表示赞赏，同时建议校方未来可考虑提升食堂设施，让学生享受更优质的用餐环境。他指出，食堂不仅是学生的用餐场所，还可进一步活化为另一个活动据点，为学生和教职员提供更多功能性的校园空间。通过改善食堂设施，学校不仅能优化校园资源，也能进一步提升学生的整体学习与生活体验。吴家良表示，安顺火箭始终秉持与民同行，服务基层的精神，致力于为华教发展提供实际支持。他指出，华校作为中华文化传承的重要载体，在培养学生品德与学识方面扮演着重要角色。通过拨款改善校园设施，火箭团队希望为学生创造更优越的学习环境，同时协助华校实现更长远的发展目标。他进一步表示，除了礼堂与食堂，学校其他设施的提升同样受到关注。他承诺将继续与校方及董家协密切合作，了解学校的实际需求，为学校的发展争取更多资源和支持。此次为中民华小提供的大型风扇拨款，既是对学校环境改善的支持，也是对学校未来发展的投资。吴家良希望通过这些实际行动，进一步激发社会各界对华教的关注与支持，为华校的发展注入更多活力。在移交仪式中，校方代表对吴家良及安顺火箭团队的帮助表示衷心感谢。他们表示，这些支持不仅改善了学校硬件设施，也增强了师生和家长对学校发展的信心。吴家良最后表示，华教的发展离不开社会各界的共同努力。他呼吁更多人士参与华校建设，为下一代创造更优质的教育条件。他承诺，安顺火箭将继续肩负起推动华教发展的责任，与地方社会携手努力，为安顺的教育事业贡献力量。此次拨款行动不仅体现了吴家良对华教的深切关怀，也展示了火箭团队在支持地方教育发展中的坚定立场。通过改善中民华小的礼堂设施，安顺火箭为学生和社区创造了更优质的活动空间，同时为华校的长期发展提供了重要支持。未来，吴家良及安顺火箭团队将继续关注华校需求，推动更多设施提升项目，为安顺的教育事业注入新的动力。